树丛啊！哎呀妈，哪儿能花树丛啊？哎呀妈，看不看着？妈看着了，还不小呢，看着哈。这就是降山高的好东西啊！哎呀妈，这必须得拿下来。树啊，这树可是不好上啊，这啥是大包流星的，这不管一个呢，上面好几个包呢。这棵树真不好上，那也得上去，啥都没有呢。你说你咋整？哎呀，这棵树啊不好上啊，那我拖了吧。上去把它拿下来，慢点啊！慢点。这棵树啊，有点波波流星啊，我得好好找个面儿。没有个面儿，这家伙脚丫子蹬啊，都不能去蹬啊。这个树太有难度了。哎呀，哎呀，朋友们呐，现在呀，我就需要点那小红心鼓励一下子，感谢朋友们了啊！这个树属实是不好上啊，这老树皮呀，挺老厚。哎呀妈！哎呀妈，慢点，蹬住了，蹬住了，抄不着啊！脚蹬住了，哐当上了吧？哎呀，咋整的？刮上了，刮筐上了，刮筐上了，后边那条子。哎呀，转转，哎，过去了。好了，这个好了。哎呀，冒汗了，我冒个手套。手套戴着呗。这树皮太厚了，戴着手套，保着把不实在呀。这个树啊，也不知道是长出这个什么形了，这么一个包，那么一个瘤，弯弯溜溜的。哎呀妈，蹬住了，蹬住了！看不看着那皮厚不厚？啊，蹬下多少块皮了？哎呀，慢点啊！你把着点树，那只手啊！把着呢。下来了，下来了，下来，躲了，躲了。好了，躲了。等会儿。哎呀，哎，这块绒，哎呀妈，也不小，看着不小这花绒啊！多点啊，我说扔下来。哎呀妈，哎呀，落地了，落地了啊！完了，那啥，我把这框也扔下。好嘞。这家不行了，这个树太不好上了。哎呀，你下慢点啊！哎呀妈，这样全都冻着呢，冻刚刚硬啊！一定慢点，慢点啊！终于下来，看看啊！哎呀妈，我上去半多小时啊，就是为了把它打下来。有喜欢打铲里的，有喜欢户外采山的，点个红心加关注吧，朋友们。可脑汗呢，可脑袋汗。